人刚走到河边就开始上吐下泻，很快黄色的病毒就顺着河水流到了下游。这时刚好一个婆婆正在挑水，于是就把病毒带回了家里。原来这是个没有厕所的村庄，所有人都可以随意大小便，更是养肥了成群的苍蝇。他们携带着病毒又爬到了人类的食物上，被人类误食后就开始上吐下泻。仅仅一个星期的时间，全村的人都感染了这种病毒。眼看爸爸被折磨得奄奄一息了，男孩赶紧到镇子上去找野生医生。在了解情况后，更是坐着火箭赶到了家里。医生一看就知道男人一定是感染了霍乱，并且严重缺水，于是立马叫男孩拿了个桶，先将水源过滤，接着再将水煮沸，直到水温达到300度为止。这还不能直接饮用，还要在煮沸的水里加上一勺盐和6勺糖，这样一瓶临时的特效药就完美做好了。男孩赶紧给爸爸喝了一口，果然爸爸直接就有了力气，但走路还是需要搀扶。最终爸爸被送进了医院。为了能让全村的人远离病毒，男孩学着医生制作了好几瓶的特效药，开始挨家挨户的送药。看见小女孩刚要喝生水，男孩赶紧叫停了她，并且在水里滴了几滴特效药，还告诉她这水必须要静止半小时后才能将里面的病毒杀死。看见有人排便后居然不洗手，男孩又赶紧制止，并且告诉她这样的危害性，并呼吁所有的人都要勤洗手。很快在男孩的宣传下，村里人在离水源30米开外的地方建起了茅房，还配备了专门用来洗手的水桶。又很快在所有人的努力下，霍乱得到了控制，男孩的爸爸也终于康复了过来。所以食物千万要煮熟了吃，剩下的食物也要及时的密封保存，防止蝇虫的侵害。水果要挑新鲜的，剥了皮再吃。总之最重要的还是要保持勤洗手的卫生好习惯。熊孩子捡起一块砖头，看四下无人就扔进了保安桶里，差点没把保安给砸死。熊孩子一看撒腿就跑，保安也紧跟了上去，眼看自己就要被抓住，男孩赶紧躲进垃圾桶里，这下可惨了。就在3个小时前的刚刚，熊孩子第一次来舅舅家串门，就嫌弃姐姐给的红包少，直到收到舅妈的大红包，熊孩子这才开心。而父母非但没有阻止孩子，反而十分赞同。原来每个熊孩子的背后都有个自私自利的父母。这还没完，熊孩子又偷偷跑进姐姐的房间，不仅乱翻别人的东西，还乱涂乱画。更可气的是他还欺负小动物，姐姐愤怒的上前阻止，却被女人一把推倒。你这么大的人了，你不能让着他点吗？骄纵熊孩子，很快他的惩罚也马上来临。熊孩子想要出去玩耍，看看有什么坏事可以做，于是故意支开姐姐，他捡起一块石头就砸向路人。这家熊孩子，快坐快坐。最后他还觉得不过瘾，于是又找了一块大的砖头，咔吧就把保安亭给砸了。但他根本不觉得自己是闯祸了，而是好像找到了乐子。眼看保安就抓住熊孩子，他一下跳进了垃圾桶里，直到7期49个小时后，垃圾桶外没了声音，熊孩子这才把头探了出来。可万万没想到，自己却在大街上。原来熊孩子在藏进垃圾桶后就睡着了，还被环卫工人装上了垃圾车。他一觉醒来就闪现到了马路上，等到父母发现时已经来不及了。他还是个孩子。这个小男孩得了怪病，不仅浑身长满了黑毛，就连手指甲也有2米来长。为了不让男孩遭到歧视，妈妈每天都要用剃须刀把他刮干净后才能送他上学。更为了防止他越长越壮，每天都不允许他吃肉，只能吃水煮菜。就连过生日的时候，邻居送的红烧肉他舔都不能舔上一口。到了晚上还要被妈妈把双手绑上18层的锁链，真是太可怜了。邻居看到男孩这么瘦小，就给他煎了一份牛排。正是因为这份牛排，属于他的噩梦也正式开始。因为小男孩趁妈妈不注意偷尝了一口，那简直太美味了。可明明妈妈告诉自己熟肉巨难吃，但小男孩根本顾不了那么多，就开始大口大口的撕咬起来，连汤汁他都喝得一干二净。从此小男孩就像变了一个人，他开始不听妈妈的管教，还说眼前这个女人根本不是自己的妈妈。女人怒了，于是立马把小男孩关进了地下室。但可怕的是，这次男孩不仅浑身长出了毛发，还突然变异了。原来男孩根本不是人，他的母亲自从怀孕就开始喜欢吃生肉，白天不仅喝酒蹦迪，晚上还要偷偷跑出去找点野食吃，甚至连流浪的猫他都不放过。而第二天他又完全不记得前一天发生的事情，这些诡异的现象把保姆都给吓坏了。为了验证自己是不是幻觉，保姆先是拿来一碗汤给女人喝，可这没滋没味的，女人根本吃不动。于是他又把自己的3滴血滴到准备好的面条上，这下好了，女人吃的那叫一个倍儿香，就差点把盘子给啃了。保姆是越想越害怕，但毕竟女人救过自己，于是黑妹决定照顾到女人诞下婴儿。直到这天，女人的肚子阵痛，眼看马上就要生了，黑妹赶紧去打电话求救，可肚子里的孩子却等不及了，马上就要破土而出。等到黑妹赶回来时，眼前的一幕却让她惊呆了。
来女人已经惨死在了床上，转头一看，这婴儿根本就不是人，于是就打算把他扔到河边，让他自生自灭。结果婴儿却喊了一声妈妈，黑妹顿时停下了脚步，像着了魔一样抱起婴儿，又把他带回了家里。很快男孩就长到了6岁，每到月圆之夜，他都要把男孩绑起来关到地下室里，最后再把屋里的音乐放大来掩盖男孩变异的嘶吼声。到了第二天，再把男孩的手指甲剪掉，毛发刮掉，变成和正常男孩一样后，再送他上学。直到这天，男孩尝到了肉的滋味，他发现妈妈是个骗子，而真正的妈妈有可能就住在3座大山的脚下。于是愤怒让他体内的兽性再次被激活，这次不仅在月圆之夜会变异，就连自己愤怒的时候也会变异。为了找到自己的妈妈，男孩不得不向黑妹妥协。隔天刚放学，他就带着自己的好友小胖来到了图书馆，想要找到那3座大山的位置。可这天又恰好是月圆之夜，不出意外的话，要出意外了。男孩的表情开始痛苦起来，手掌也瞬间变大，不到3.14秒的功夫，他就变成了狼人。小胖被吓坏了，开始拼命的逃跑。终于，他跑进了电梯里，本以为会有一线生的希望，结果电梯却突然停电了。下一秒。随后嘴上沾满番茄汁的男孩就躺到了自己家的沙发上，黑妹用脚趾头想都知道发生了什么。不巧的是，这一幕还被邻居发现了，为了防止邻居去告发小男孩，他一把结束了邻居的生命。黑妹赶紧收拾东西，打算带小男孩离开这里，可小男孩却根本不想走，还以要带走自己最喜欢的灯泡为由，把黑妹骗进了地下室，转头就把他死死地锁在了里面。今天可是月圆之夜，小男孩出去肯定要有大事发生，于是他开始拼命地砸门，试图把他撞开。很快男孩就来到了学校组织的派对，可就在男孩和班花嬉戏打闹时，突然他的表情又开始异常痛苦，不仅手上率先长出了毛发，还把班花的手也给抓伤了。没错，他又变异了。就在小男孩失去理智要吃掉小女孩时，突然原来是黑妹一枪打伤了他，他终于撞开门逃了出来。最后黑妹就带走了小男孩，又把他关进了地窖里。可小女孩也在惊吓中告诉了所有人男孩变异的事情，小镇上的人瞬间就炸开了锅，纷纷举起工具要惩罚这个狼人。眼看狼人越来越暴躁，黑妹只能唱起他儿时的摇篮曲，这才让他安静下来。但现在门外已经挤满了人，作为母亲，她想要保护好自己的孩子，却又无能为力。于是她做出了个大胆的决定，她解开了儿子的手铐，并拉着他要一起出去面对，剩下的就只能交给命运了。这是一只黄金做的外星大脚丫子，它正在以每秒180迈的速度向地球踹去，一脚下去，地球肯定被踩稀烂。可就在大脚马上就要撞击地球时，城市上空突然出现了个龟壳一样的结界，死死地把大脚挡在了外面。再仔细一看，我的妈呀，大脚丫子的背后居然还有个绿巨人，那这场灾难究竟要怎样解除呢？原来就在刚刚，地球上有一群超能力者正在比赛踢足球，输的一方就必须立马从地球上消失。他们分别是不明身份的光头和尚队，一方是保护地球的忍者少林队。为了把少林队赶出地球，光头和尚们立马摆出了18罗汉阵，但少林队对此阵根本不怂。首先出场的是小强，因为他只要移动手指就可以放出3600度的电压，就连铁都能瞬间被烤化，他有信心一击进球。可万万没想到，光头和尚队居然念出了紧箍咒，小强瞬间就失去了知觉，咣当一声跪倒在地上。小美一看，断定这群和尚不是来比赛的，而是来打架的。可他却一点不慌，因为他可是大力女，徒手拿起2000斤的铁饼就跟捏棉花一样轻松。可他刚要开始抢球，就突然被对面一脚踢了出去，不仅把他的腿给踢骨折了，足球还深深嵌入了铁柱里，这也太猛了。小帅想要去抢球，却被眼镜男算计，一拳把他打进了学校大楼里。最后眼镜和尚用一脚把小胖甩出了108000里，眼看和帅队马上就要进球，却没想到被小红挡了下来。你都威风了这么久，累不累啊？不如下场休息一下吧。随后他召唤出了八卦图，并用一指禅惩罚了和尚队，最后更是把球传了出去，小球成功被闪电男追踪，他立马追了上去。只见他力出甘甜，瞬间爆发出了洪荒之力，立马穿透了太空，这球肯定是必须进了。可万万没想到，却被一个小沙弥挡了下来。小强接到球后就把水洒到了上面，随后又和小美一起出战，他们顺利地躲开了铁头功，好像想到了什么进球的办法。就在他们找机会进球时，却突然被一个香蕉绊倒，好在他在倒地的一瞬间将球踢了出去。小美在接到球后立马使出了浑身力气，将足球往球门的方向踢去。小沙弥还想故技重施，结果下一秒球居然打进了球门，小沙弥的以柔克刚突然消失了。原来是小强把水倒到了球上，又把自己的闪电之力打
进了足球的体内，在撞击到沙尼手臂的一瞬间，立马冰冻了他的血液，成功化解了他的一柔克刚。和尚队一看自己占不到一点便宜，于是使出了大招，只见他直接变身成了黄金巨人。为了毁掉这所超人学校，将他们赶出地球，和尚用一只大脚狠狠地踹向学校，可万万没想到学校的上方居然有结界，死死地挡住了大脚。但随着和尚的用力，结界也裂出了口子，随后三只入侵者闯入了地球，和尚队们好像完成了任务，也迅速撤离了学校。男人每天都要给瘫痪100年的妻子洗澡，可这天他刚打开水龙头，就突然脚底一滑，脑袋直接撞到了马桶上，嘎了。妻子见状被吓坏了，因为此时水龙头的水正在飞速上涨，很快就会把女人淹死。眼看水位马上就要没过嘴巴，女人必须想办法自救。她用脚去试图拉开浴缸的地漏，可没有知觉的腿根本用不上力。就在女人绝望的时候，突然地漏居然神奇般的打开了。但这出水的速度远远赶不上进水的速度，女人已经被呛得不停的咳嗽。她想把地漏开得再大点，结果用力过猛，咔吧，铁链被扯断了。很快浴缸里的水就没过了女人的鼻子，甚至是耳朵。此时女人已经听不见外面的一点声音，但绝望的她依然没有放弃。她努力的去够手边的花洒，希望用它来驱动水龙头，迫使水流变小。果然，聪明的女人做到了。但不幸的是，此时的水位已经没过了女人的脑袋，她的双手双脚也已经在海水里自动漂浮了起来。女人更加的一动不能动。要不了多久，女人还是会被淹死。但不经历生死，你永远不知道人的潜能有多大。危急时刻，女人的腿居然奇迹般的有了知觉，她猛地用力一踹，地漏真的被撞开了。随着水位慢慢下降，女人不仅活了过来，四肢也神奇的有了知觉。她踉踉跄跄的爬出浴缸，却惊讶的发现刚刚嘎了的丈夫不见了。这是什么可乐？砖头都打不碎，用屠龙宝刀都把自己给劈秃噜皮了。更为了打开它，男人差点把家给拆了。知道是什么可乐的，赶紧打在评论区，让大家避避坑。就在刚刚，10天没有喝水的男人就想喝空饮料，可眼看瓶起子都憋完了，也没能打开。于是男人又用螺丝刀憋，结果也失败了。男人把它卡在桌子上起，结果餐桌咔吧碎了。这咋喝口饮料这么难？男人怒了。砸了得了，于是就拿起了锤头。妈呀，这也太硬核了吧，我还就不信了，怎么就打不开你？于是他打算用车压，可车胎都压报废了，饮料却纹丝不动。用砖头砸吧，他有金钟罩。但男人就是不死心，他找来最快的屠龙宝刀，结果刀都弯成了360度，饮料就一点不秃噜皮。再不行用电锯，强迫症的男人就是要把它打开。就这样锯了8个小时，都撼动不了饮料分毫，男人简直气得头都要炸了。他拿来激光剑，想立马送他上西天，结果人家就是连裂纹都没有。男人又扮起了哈利波特，魔法棒一挥，可乐瓶就是一颤，怎么都打不开瓶盖。男人疯了，连自己最爱的吹风机也不要了。绝望的男人真是太绝望了，可他刚想要放弃，却突然饮料瓶自己开了。男人就像中了1亿的奖券一样，大口的喝了进去，太刺激了。于是男人再次打开冰箱，把可乐的弟弟也拿了出来。这次要怎么办才能打开呢？强迫症真是太可怕了。